欢迎回到我们的每周三六零，我们来看一下上个礼拜有什么新车发布。其实上个礼拜发布的新车还蛮多一下的哦。第一则新闻就是，时隔12年之后， Mitsubishi 的 ASS 终于迎来大改款车型，而且采用的是 Almera 同款引擎。其实讲是大改款，实际上这一款车是一个贴牌产品。你看它的外观设计，你就会知道其实它是贴牌自 Renault 的 Captur。 没有错，其实因为 Mitsubishi 呢是被这个 Renault Nissan 收购了，所以它变成了联盟的一员，因此呢它会运用这个联盟的资源来开发新车。除了这个已经在国外发售的 Mitsubishi Outlander 之外，这一款是第二款 Mitsubishi 采用 Renault Nissan 资源打造的新车。在外观的设计部分，它采用了一个非常巨大的水箱护罩，上面有这个 Mitsubishi 的 logo。 除此之外，它的一切细节呢都是跟 Captur 一样。这款车定位在 B segment 的 crossover。 如果你跟上一代的 ASS 对比呢，实际上它的车身尺码小了一点，因为上一代的 ASS 呢其实是 based on 这个 Lancer 的平台打造，算是 C segment 的车款。虽然如此，这款车在很多的细节部分还是值得期待的。例如说，它单是它的引擎配置就有四种，而且有五种引擎输出，包括了跟 Almera 同款的 1.0 公升涡轮增压引擎，但是最大马力只有 91 HP。接下来呢，就采用跟这个 Mercedes-Benz 一样的 1.3 公升涡轮增压引擎，但是有两种引擎输出。再往下看，有 1.6 公升的混合动力引擎，以及 1.6 公升的插电式混合动力引擎。其中呢，这个 1.3 的版本还配备了12伏的轻度混合动力系统，因为欧洲的排放法规其实是比较严苛的。我们以外观设计来看，其实这个新一代的 ASSN 还是非常的帅的，只是不懂会不会回来到马来西亚市场。其实在之前 Renault Nissan Mitsubishi 联盟就有提到过，未来东南亚市场会让给 Mitsubishi， 所以我觉得这个新一代 ASSN 引进马来西亚市场还是有很高的可能性的。你是不是很有表演力？你是不是很有活力？你是不是很喜欢拍 video？ 你是不是想在这个 YouTube 跟 TikTok 展现你自己？我们要你，如果有兴趣加入我们的话，可以填下面这个 Google Form， 我们等你哦。第二则新闻就是，全新一代的 Honda CR-V 正式在泰国测试，而且呢，这一次会有这个混合动力版本。其实这款车已经在北美市场开放预定，他们当地的起步价是从14万令吉开始，折合成我国的货币化啦。而且这一次 CR-V 的定位提高了，在美国市场呢，他们砍掉了入门的版本，只保留中配版本，因此严格来讲这一次是起家的。当然这个也是在情理之中，因为他们在下面它有一个美规的 HR-V 或者是国际市场的 ZR-V。 这款车的定位是在 HR-V 跟 CR-V 的中间，我相信未来这款车会填补 CR-V 这一个14万令吉到16万令吉左右的市场，会不会来马来西亚市场可能性很大。 OK， 我们回到重点，这一次的这个新一代 CR-V 在外观设计上面变得更为方正，更为的阳刚，而且车身尺码也变得非常的大。上一代的轴距从2600多mm 呢，它提升到了这一代的2701mm， 所以呢这个轴距变化是非常大的，也进一步加长了车室空间表现。而且这一代的车型跟上一代一样，提供了五人座跟5+2的座椅设定，也就是说如果你要七人座的 CR-V 其实是有的，只是我们不知道未来这个七人座的版本会不会引进马来西亚市场。至于在引擎配置的部分呢，这个新一代的 CR-V 有两种引擎配置可以选择，分别是我们熟悉的 1.5 公升 VTEC Turbo 引擎，最大马力表现是 193 HP， 峰值扭力表现243 Nm， 匹配的是 CVT 的变速箱。至于另外一款车型，则是搭载新一代的 iMMD 混合动力引擎。这混合动力引擎是由 2.0 公升的这个阿金森自然进气引擎搭配双电动机组合而成，它的马力表现非常非常的出色。混合动力版本最大马力达到了 207 HP， 大概是 204 HP 左右，峰值扭力335 Nm， 看起来是不是比涡轮增压引擎还出色。而且重点是它还有这个超低的油耗，不过我们相信这个版本未来也是会引进马来西亚市场，现在就看 Honda Malaysia 怎么做了。接下来第三个新闻还是跟 Honda 有关，也就是 Honda HR-V。这款车在2021年的累计销量达到了接近70万辆的惊人成绩。其实目前在马来西亚贩售的这个 HR-V 属于第三代的车型，但是呢，第一代车型销售成绩就非常的普通，它的爆发是从第二代车型开始，而且延续到现在。目前呢，这款车在我国的这个订单已经超过了3万张，成绩可以说是非常非常的好，而在国外市场同样的也非常的火爆。就例如说中国市场跟美国市场呢，每年都可以卖出超过10万辆。在这个 B segment 的 SUV 里面呢，这个销售成绩是非常恐怖的。而在2021年呢，这款车的累计销量也达到了67万辆大关，在所有的车款中排名第6名。
而在 SUV 中只是排名第三名，在它上面呢是 SUV 的霸主 RAV4， 还有它的老大哥 Honda CR-V。所以可以看出 HR-V 不仅仅是在马来西亚市场销售成绩出色，在国外市场也一样受欢迎。你是不是 HR-V 的车主或者准车主呢？欢迎在影片的下面留言。第四则新闻，这个是性能迷都很期待的新闻，就是全新一代的 Mercedes AMG C63 正式发布。这款车拥有了目前非常非常先进的技术，虽然讲它没有了 V8 的 4.0 双涡轮增压引擎，但是呢，它这个 2.0 的引擎其实也非常的惊人。首先，它采用了 F1 技术的电控涡轮，也就是说，它不需要再使用废气推动涡轮叶片，就可以达到非常大的增压值。虽然讲它的排气量只有 2.0， 但是如果在不搭配这一个电动机的情况下，它的最大马力表现已经达到了463 HP， 这个真的非常恐怖。另外呢，原厂在它的后桥也配置了一个马力201 HP 的电动机，因此这辆车的最大马力表现可以达到671 HP 的惊人水准，比起上一代的 4.0 V8 还要出色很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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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而它的峰值扭力表现则是达到了1020 Nm， 1020 Nm， 可以想象一下它的加速成绩是多么的恐怖。官方公布的0到96公里呢，加速表现是 3.3 秒，强。除此之外，它的变速箱也经过了特别的调教，搭配的是这个9速的单离合器 MCT 变速箱。原厂也担心你这个电动机的电池呢电力很快完，所以他们为这个插电式混合动力系统配备了一个150千瓦的快速充电，也就是说用很快的时间你就可以把这个电池充满。而这款车的纯电动续航里程可以达到13公里，虽然短了一点，但是这一个其实是为了动力而不是为了这个续航里程。我们很期待这款车的实际表现如何，而且相信未来也会引进马来西亚市场，但是这个售价应该就不会太便宜啦。最后一则消息是一款在马来西亚登陆的新车，也就是奥迪的这一个 RX-Q8。 实际上这款车是 Lamborghini Urus 的双胞胎兄弟。作为性能版，这一个 RX-Q8 对比普通版的 Q8 呢，它的这个外观设计是运动化非常多，尤其是你看到它的轮圈采用了21寸的轮圈，这个动力这个战斗感是满满。而且为了这个加强这个车辆的制动系统呢，他们前后都采用了非常大的刹车片，而且呢是这个碳纤维陶瓷材质，散热很快，但是实际表现怎样我就不懂啦，因为我还没有试驾过这款车。至于在这个引擎的配置部分呢，它实际上采用的跟Urus是一样的引擎，也就是一台 4.0 公升的 V8 双涡轮增压引擎，最大马力表现达到了 600PS 大关，至于峰值扭力表现800 Nm，匹配8速的变速箱，而且还有 Quattro 的全轮传动系统。而且官方表示它的0到100加速表现为 3.8 秒，而且他们还强调这款车曾经是纽柏林最快的 SUV， 不过已经被这个同门的兄弟这个 Porsche 的这个 Cayenne 打败的啦。但是无论如何，这样的成绩还是非常的出色的，售价其实也不贵啦，大概是170万马币左右。你会考虑这款车吗？好啦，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期每周360的内容，记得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分享一下，我们下一次的节目见，拜拜。